这个上星期发文的事情哦，那在主要其实我比较希望就是大家今天有什么问题可以提问，但是在让大家提问之前，我有一些这个原则性的事情想要先说，就是当天发生的事情我已经都如一的写在脸书里面，所以之后就是稍后细节我不会再赘述，因为我不愿意再回想。然后坦白说，那个书写千字文对我来说已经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10个月听起来很久，但是10个月听起来很久，但是对心理受伤的我来说很短哦。我到现在还是会被突然靠近我的人吓到，然后也会还是在晚上会做噩梦。但是我觉得我到现在还没有完全好起来。那些说我在盘算政治红利的人，我想问问你们，如果你们自己或是你们的家人受了这样子的伤，多久复原算快，多久复原算慢？我自己在选议员、选立委的时候，我从来没有提过这件事情。那请问现在我又需要妥协什么？真正会在这个时间点说出来的原因是，我刚刚给各位听过主选在律师事务所的时候，各位可以听出他的语气跟他平常讲话的落差，他一度让我相信他愿意真心的悔改认错。我在去年8月事情发生之后，我没有向他要求任何的赔偿，我只要他从此以后承诺不要再靠近我。因此他在律师事务所里面写下的切结内容就是他会尽一切可能远离我还有我的家人，避免造成任何困扰。但是就在几个月之后，他毫不避讳的在电视台跟我出席一样的通告，而且一而再再而三，我认为他在挑战我的底线，他在测试我身为被害人但是同时也是公众人物，我敢不敢站出来挑战他。我觉得他在测试我的底线。于是一次两次之后，他不但跟我继续同台出现在我的面前，而且他还当着我的面谈论他最不应该谈论的性骚扰议题。而且当他发现他被制作毫不知情的制作单位安排座位就在我的旁边，最后一次录影的时候他的位置就在我的右手边，就在这么近的距离，他若无其事的坐在这么近的距离谈论他最不应该谈论的性骚扰议题。于是在那一天我下定决心，我觉得没有什么好再忍耐的，一个不知悔改违背自己切结内容的人有什么资格谈原谅跟谈大道理呢？这就是我为什么会在上个星期四把整个事件经过在10个月之后写出来的原因。我要再一次问各位，10个月算长还是算短？每一个人都没有一样的答案，但是我就问问各位，如果是你或者是你的家人受了伤，多久复原算快，多久复原算慢？只要大家自己这样问一问自己，就不会再有一些奇怪的评论或者是猜测了。我只希望这个事件过了之后，台湾能够变成一个更成熟的氛围的国家。我们当以后我们或者我们下一代在谈论这样的议题的时候，我们的眼中只有是非，不再会用政党去评论去分界这一切的事情。我希望我们都能够做更善良的人。因为想问一下，刚刚朱学很有在自己脸书发文，他说他上午已经主动对台北地检署告发本案。我相信他的做法，任何有法律知识的人都会觉得非常荒唐。朱学恒今天早上的行为只是再一次的向大家证明他毫无悔改之意。如果他觉得他自己做错了，曾经他觉得他自己做错了，那么他早在还可以有法律效力的时候就会去自首，而不是在现在动用司法资源、浪费司法资源来博取媒体的眼光，想要营造一个悔改的形象。但如果他真心觉得自己做错了，应该要付出司法责任的话，他早就在几个月前应该要去向司法机关自首，而不是在今天玩出这一出司法大戏。刚刚我们看到了钟佩君呢，他甚至是看到朱大自己去告发自己哦，他更火大哦，觉得朱大其实不知悔改，毫无悔改之意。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也是过度解读了。佩君当然是希望说，在事件还没有对外揭露之前，朱大可以去自首啊。那因为如果已经揭露了，就不算自首了。那朱大这个动作叫自诉嘛，可是自诉不得为不利自己之供词啊，
你可以去告自诉别人啊，没有，所以这在法律上，他因为目前已经揭露了，所以也不构成自首。可是这个自诉你必须针对别人，那你结果你针对自己啊，所以因为这个，所以应该是问的是佩君要不要提告了，嗯，这样才会进入所谓的司法程序嘛，啊，所以因为这个坦白说有很多种处理方法啦，有的也可以庭外和解，那不一定要提告，那只是说因为朱大写那个窃结书不构成法律上的和解文啊，对，通常我们讲那个家暴或者是类似事件和解文通常会包括两个部分，就是说我不能够靠近你，那要距离多少公尺，那第二个就是金额嘛，赔偿金额啊，那所以他那个不构成窃结啦，那个窃结写得很模糊啦，所以如果说朱大有委任律师的话，我觉得我是建议他们应该在庭外来寻求和解啦，那进入诉讼就是还要揭疮疤，双方又要再伤害一次，而且就比较麻烦了。那我是觉得佩君可能要想清楚他要怎么做，不然类似这样的罪嫌，如果人家把他理解为是强制行为，那追诉期长达二十年、所以对朱学仁来讲，他当然希望赶快结案嘛，他结案就是说有一个判决，然后他就变成是未来要成为更生人，怎么样去自我救赎啦，寻求社会的原谅，这样啊，这样会比较清楚啦，哦，所以我还是觉得说，如果要走法律，那真的就是把那个窃结把它写成一个比较有法律效力的一个和解文啊。那如果不是，那就是真的就走那个诉讼程序了啊。那可是我觉得这个对佩君也不好了，他等于要再提，那要再提就很。比较伤了，对双方都伤，那他毕竟是一个公职嘛，所以我是觉得说，有些事情大概就是真相已经清楚啊，那对方也表达歉意，那就是让法律给一个比较合理的交代了啊，然后朱学仁要自救，那是他自己的问题，那可是对佩君来讲，一定要走出来嘛，大概是这样。哦，没错，因为这个朱学仁这个动作，其实刚佩君很明白的讲了，觉得他在作秀。哦，那当然从朱学仁角度，他一定觉得说在弥补啊，哦，或者我们看他当就对在自救，哦，或者是勇于承担，哦，可是这个东西当端看当事人的感受了，对啊，是显然更激怒钟佩君，那就是观感的问题了。因为比方说跑司法，我是真的我也搞不清楚，哦，因为我从来没有碰到被告自己去自诉的，所以也许他是不是真的清楚这个法律程序，这是一个前提。然后第二个是社会观感的问题，我看起来是第一个他就放弃了自己所有在舆论平台上面去帮自己辩护的空间，他退出了所有的发声的管道，包括直播。第二个他做这样的动作，我相信当事人可能会觉得很不屑啦，会觉得有情绪反应，可是说实话我的一般观感，我反而认为说他代表他愿意认错，他愿意接受任何的惩罚，当然前提是我不知道他这个程序他了不了解。那么以至于说如果这个案子成案，能够不管要你付出什么代价，判刑啊、坐牢，或者是赔偿，或者如何等等，他都愿意负起责任。因为我看到的是这一个角度啦。那所以当然刚刚亮哥也提到个重点，刚刚我们听到佩君在记者会上讲的是说，他把所有的罪证、证据等等的资料，通通都移交给律师了。那这个委任律师，那么委任的意思是准备要提起后续的告诉了吗？那这个朱学恒的这个自诉也就。自然而然，他就算不成立，也有另外一案子可以继续进行这个权益的争取嘛。如果要对社会有一个示范的效果的话，那么朱学仁的态度看起来比较是感觉展现出来说，我并不怕进入诉讼，我也不怕面对惩罚，只要是我做错的事，愿意接受惩罚。我刚刚会把它拿来跟民进党相比较，就是会觉得说，民进党就是还在那边讲大家五四三，然后讲说我会如何的高标准，可是却。轻轻的想要混过去，避重就轻，对，所以我才会有可能不太一样的感受啦，因为当事人一定有更多的自己受到的伤害跟他的情绪哦。但无论如何，如果进入司法程序，那也就更单纯。如果说佩君觉得他那个自诉是作秀，那么就让律师来进行诉讼程序的话，把这个案件刚当初所写的协调的和解文，既然也没有遵守协议的内容的话。
那进入司法程序，那就是面对。那只是说他就被迫必须要一而再再而三，当然委任律师也可以啦，来代表，但是他就自然而然会一直在这个镁光灯下，这个案件一直实施下去。那身边有更多的人看到他的例子的时候，你看我们今天看到另外一个案子爆出来的是云林的议员嘛，他的看法就是因为他看到了钟沛君站出来，然后一样是因为在媒体上评论哦。这样子性骚扰案件的时候，其他的女性看到了就会觉得，那为什么另外一个人也还在评论等等，她才会跳出来。其实她现在所做的，她有个定调很对，就是她现在所做的每一个动作，其实对于其他女性受害人来讲，都是一个示范的效果，可以怎么样的争取自己的权益之外，也帮这个社会的是非价值定一个标准，然后女性后来被害人到底怎么样去追究。我觉得这会是一个他可能已经很勇敢站出来，还可以再勇敢坚持下去的地方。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关键的理由，有中天，有真相，只有中天不畏权势，敢说真话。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说真话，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